你来多久？我现在来给你讲呀。请注意哦，不要再次分手。好的，好朋友们哦，伸长你们的双手，准备的去出他等你哦。在啦，我哋講邊幾名咧？啊！那我所有的贵宾好朋友，大家注意，今晚好看哦，小朋友的头要注意一下哦。好，美女老师们，每个角落尽量都帮我们照顾到哦，每个角落都要照顾到哦。那么我们今天晚间非常辛苦的安利乐团，每位老师呢，在最后这个阶段呢，要把那个上台的贵宾
谢谢我可爱的子老师，路米乐团每位老师呢，今天晚间就提供大家倒数机会。那么后面的时间呢，我们继续交给我们的雪碧明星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大热情掌声给我们的雪克甜心，还有回眸
音效，百媚生，小梅子也很有，可爱的小梅子，还有美丽的姐姐，还有我们表弟最美丽的表妹，爱丽美，还上电视啊！18岁的得6岁了，18岁的苦啊！那你18岁的时候有都没在睡觉吗？去夜唱啊，还跑趴，耍那影片哦，好带回时代一点点啊。如果现在知道身体健康很重要，尽量不要越唱，尽量早唱早有规矩，不要太生气哦。因为我们现场所有的青少年，要越唱越重要。18岁几点要回家？最晚10点以前就要。那边就来到这里了，但是我们还是要遵守我们政府规定的规则，做个好国民哦。谢谢我们的小客甜心，你们礼物呢，我们放在最后的时候再来分享给大家。谢谢我们的小客甜心。那我们下一个阶段的节目呢，不知道是不是已经准备要来登场？那么请我们的工作伙伴哦，跟我们舞台上面做个联系哦。我们下一个节目的安排，一时之间找不到我们下一个舞台的名小在哪里？那么我们的表演之歌一声哦。今晚间非常精彩的节目，来自主持人，我们不是主持人主持语乐，我们所有的掌声给艺人大师。
来仔细看哦。来邀请我们的嘉宾来到舞台上，来从旁边哦，从旁边来到我们的舞台上哦。来邀请我们这位帅哥，帅哥赶紧来到我们的舞台上哦。好，谢谢我们这位嘉宾。来，马上欢迎帅哥。哎呀，跟我们的变脸大师来一个大大的拥抱哦！来用手轻轻的抚摸一下我们的变脸大师的胸甲，来看仔细，哇哦，这样子都能变啊！谢谢我们的帅哥，近距离的感受一下变脸的神奇。来这边的好朋友，来我们变脸大师跟你们近距离的互动哦。来变脸大师一样来到我们的人群当中，让我们的嘉宾们近距离欣赏变脸的神奇。来靠过来没有关系，伸出你们的手，来有力的气哦，放在我们变脸大师的脸颊上面，来瞬间1秒变脸，哇，好精彩呀！让我们这边的好朋友哦，也一起来感受一下哦，我们变脸的神奇之处。来看仔细哦，来手轻轻的摸头，哇哦，马上可以累谢谢。来邀请贵宾用大姐姐把你的手轻轻的放在我们变脸大师的脸上。耶！哇，精彩精彩！来这边的好朋友们，来妹妹不要害怕哦。来，谢谢。耶！让变脸大师再一次来到我们的舞台上。哇！来看仔细哦。我们的变脸大师真面目原来是这么帅气的帅哥，他们非常的精彩。好，那个佛山给我们的变脸大师。好的，那我们变脸大师呢，第一个阶段的节目安排哦，好漂亮哦，还有非常精彩的互动哦，呈现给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们大家一起来欣赏。那么在我们人物经济有机的这一天，我们今天来变脸大师精彩的节目，我们来到我们节目的尾声哦，可是大家看这个礼物玩具在我们台上面哦，我们要给我们的小开心来分享给我们的朋友们。好，那我们在上面再一次来感谢我们今天的热情赞助单位，那是呢中国秀，我们的歌手长崎李叶，感谢我们长崎李叶进来的续订前董事长，并且呢安排我们今天晚间全4个小时的节目哦，录制的点滴，所以呢大家也可以
紧接着呢，我们的节目要继续来安排。哇，今天是更了解四宝金球变身。哦，我们的变脸大师现在变身为超人类，超人是不能每都在叫的。插头，来我们的 DJ 是插头帮我们传给嘞。果然身手矫健又力过来，我们的四宝妹。我们的手上有一个超级大气球的外皮，另外呢，我们手上拿着超气机，要让我们的超级大气球被冲开。哇，好大，还可以再更大呢。气球越来越大哦，快要跟一个人一样高了哦。还继续冲气吗？哎呦，再继续哦。冲这么大，是等一下整个人要跑进去吗？这里面可以走人了。哇哦，果然已经把我们的四宝妹给打住了。哇，这短坑呢？这个超懂得了啊！太可爱了，掌声给我们的大头超人。我们的帅哥嘉宾来到我身上，有没有人要上台的？有没有？送你玩具一份。没有要帅哥，要帅哥，越帅越好看，好欺负你。居然逃走了，没有办法。来，我上台，你今天来今天还是要帅哥上台。还要水没有？咱们如果你要水，来拿花洗来了吗？用到海南人才拿到水里。在长寿我们的台南人小帅哥节跳舞。真的要玩这么大？还是不行？好喜欢了吧？掌声给我们的台南人帅哥！来，跳起来，跳起来，跳起来！
心也在心爱这么的哟，不错。那请掌声给我们的台南的小帅哥。再来昂来绕表嘞。哇，有没有觉得脖子扭到？太棒了！感谢我们这位帅哥，谢谢。耶！接着再把气给充满。来，持续把我们的气球充气当中，那么撸管撸管亮，有没有？顺便还可以清舞台啊，还不错哦。哎呦，你都快要爆掉了啊！等我哦，因为我现在不敢过去，我等下。嘿，哇哦！掌声给我们的棒棒妹气球人！嘿，那有厉害啊！哎，这个也是要功夫的。原来都很好的，让我们的台南人小帅哥一路一份，谢谢你啊！来，掌声给我们的现在是怎样？准备要进去吗？哇哦，好可爱呀！妹妹有没有